大家好，我是小天，来修一个小天鹅的洗衣机啊。但是这是一个不正经的小天鹅，它上面写8.5公斤，其实我们目测一下这个内头，可能连6.5公斤都达不到啊。它是深圳市的小天鹅，应该是无锡的才对，对吧？什么一个故障现象呢？客户反映说洗是没问题的啊，来进水、涡轮这些都能够转。而且它这个就是网上买的，还很新，但是没售后的啊。它就是脱水的时候不转，客户反映。我们测试一下啊，然后到下面去听，牵引器已经拉开了啊，但是这个下水口啊，我们听不到流水的声音，对吧？估计排水阀卡塞的几率非常的大啊。我们把洗衣机给它拉出来。着重检查一下它的牵引器啊，排水阀这个问题就应该能够得到解决啊。先把它的插头这些拆了，我们将洗衣机转过来，背板拆卸，我们就发现它这个牵引器啊已经拉开了，对吧？但是水还是排不出去，那么有且只有可能就这个排水阀卡的东西啊。修这种杂牌机，我最怕的就是坏配件。因为我没有，对吧？最好就是说像这样子，能够掏一下，能够给它解决问题，这是最好的啊。然后像这种，它内桶里面还有水，提前跟用户说好，就是说等一下拆卸这个东西啊，会有水流下来，这个东西里面肯定是卡的东西啊，但是我们现在看不到。它这一个的话也不需要过多的技巧，我们准备一个螺丝刀，我们撬住这一个逆时针。给它扭出来就行。这一个构造的话，倒是跟我们小天鹅正儿八经的小天鹅是一样的啊，其实都是差不多的。注意先跟用户先说一下，就是说等下水不要搞得满处都到处都是。这里还有1块钱了，拿钱，我们给它转一下，给它转出来，看是什么东西卡住了啊。我们直接用手给它扭出来，然后用另外一只手给它拉住。将这一个排水阀给它拉出来啊，它这个好像卡得很明显，应该是内部卡的，估计它的排水管还会要拆卸啊。因为我们把这个活塞给它拉出来，发现它的水还是没有流出来，对吧？我们到里面给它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这好像是这种卡通什么壁啊，塑料的，应该是女孩子这种玩意，看到没有？就这个玩意堵住了，堵住这个水管了。造成的不排水啊，我们再仔细的给它检查一下，看有没有其他的东西，给它检查清楚啊。等下不要装上去还是不行，那就麻烦了。我们将这个异物掏出来，给它浮起来，这水慢慢的给它放了，让这个原路给它装回去啊。先塞进去这个孔，把这个离合器的拨销给它装回去，套起来，再给它试一下机。清理干净以后，排水阀原路装回。桶子里面应该还有一点点水，离合器的话，刚才我们试了，它的是好的。我们手动模拟一下，看到没有？水就能够正常的排出了，异物清除，就这么一个小毛病啊。买的话还是买正儿八经的小天鹅吧。我估计它以前的品牌就是叫金长岭，这个在广东深圳工厂旁边，这种小家电特别多啊。深圳市的真正的小天鹅是无锡的啊。好了，就这么毛病，还好没坏配件。就是这样维修的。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帮忙关注、点赞、加转发，谢谢。